张之乎的歌词一般就是除了有这种会体现一些中国或者说是东方式的一些这种恐怖故事，或者是一些这样的一些黑暗文化，除此之外呢还有这个对中国祖先的这个崇拜，以及古人的生活方式的一些赞许，例如这些避世以及这些隐居山林的一些这样的生活态度。